无根本来有个说，都吃是200了，最受到是当中今好么对理想也文怪的地了。人居的抢救节日总是为何周围为恶？不过隔壁特早居邻居们里讲，这个人不喜为要来了，是一个来了人没了医院里心理上就好色好理啊！你们心里想好色好理，个倒霉心里蛮早贴着，总当子农中生有看，路里想得在弄得这样老包强。等到医院里向事体忙开，尸体关山伶仃，来留下来摘过就有。搿么说细菌哪呢？来，白海星星跟我走去。做啥？回到屋里，沙沙啦啦，不一不闲话，不里搭搭，让你死脱个点心么，杀脱个泥堆。季军没听闲话啊，跟大妹到屋里向，先拿星星偏困上。是这样讲，望着大妹边浪向一立，搿种态度是绝对三姑娘犯子错误，才会批评着讲。对陈德子眼光别别关心，辛苦加班头不想。凭良心讲，个小伙子貌相是看得中的哟。你看呀，登登呀呀，宜上宜道，对，后期事业有成，狗有啊龙哈，样样在哈，哪会得吃弄个头有病呢？再在屋里嘛，随时等我弄一打一打，一吃一场，配置我2年呀，越想越气。你等我来着讲，星星的爹亲娘到底啥人？孩子的母亲是谁？我也不知道。啥个？哎呀，那个小的是结婚了，我几个女人家的呀？阿姨，你误会了啊！星星是个孤儿，是玲玲在那家浪向拾得来的呀。啊！侬家浪去谁个小奴做来？搿桩事体我哪从来没听你讲起过家。此事说来话长，我可以坐下来讲吗？你等我扭扭笨笨，带点哪桩事体呢？一点点点问我，等我来来实实讲清爽。阿姨，玲玲当我辣浪大学里向已经是同学，后来辣浪东两股厂里向一道做过，但是我和她之间还是因为这个小星星啊。搿哪个意思？这个500个小奴，你都带不一定会追在一台了。对个，辣浪东两厂里向，玲玲才蹲子2个月。我辣浪里离开只有3个月，到东山去承包子一片果园。我记得有一周啊，我拿子我第一批农产品到厂里向，想不到东两股上山，刚刚追到厂门口，谁碰上玲玲？当时星星谁摆了水里向？当时孩子病得不轻啊，阿姨，孩子当时就剩一口气了。头里薄命下心心，他是病倒在路旁西北分。他是早已起世俗忘情，赢得玲玲是良心，他年心让相聚这口名神。但是星星疾病他虽已是玲玲夫妻是带真身，小奴要马上送医院，玲玲身上500钞票，医院里500钞票不来三个呀，急死人了。月进东梁来接待，要相信东梁哥只要点钞票嘛，东梁发了厂里向。譬如狗狗他出了门，哎，邻居当时我身浪向得有笔钞票，我想去小奴要紧呀。
定情不用都得过，宋义又是结匆匆，得米呀与真分，接人体相送故事，这吉祥的下生命，在地若因啥生死门他几分，谁至于为臣？心情病于是令令他被呼醒，大日小孩童后去后从，弃掉的离婚的妈妈也会生命。我死于双亲都放过，东平乡里心心写心恩心，抚养心心，哪怕带子送起经。搿本来玲玲是想拿小囡领出来抚养的，谁怕呢不答应的？那么大姑娘身边大个小囡进进出出是不方便的呀，所以商量下来嘛，谁与我先拿小囡带到东山我来抚养。玲玲这个一有空啊，谁会来看小囡？那我晓得噻，这个人都经常排队，对不对？怪不得个西仙娘这2年忙着忙得来，一进也出草的，原来才是忙成东山去玩。可是现在个回转来辰光水果但是不断干，带的妈妈别我养妹骗脱我个侬，来打个手给。感情个样么子说不清爽的呀。玲玲她上来望，爱里下心恩情，这亲情爱情是失去身心，一度机缘到是今。玲玲经常到东山来小囡呀，做一声爸爸，遇一声妈妈。谁说讲？伊3个本来不想看个人啊，做成是一个温馨的小家庭。没哈，一个宝宝，一个妈妈，谁让我外婆是个死人，没得我金等等。对啊，真不知天干地黑啊！晓得，想得出个弄个小囡走来养呀，难道是领着小狗先买10个便当个啊？领到个小囡也费几花个心血啊！你都是个来个湿拉头的在咱们预费做吃。有文呀，一个是叫有文呀。阿姨，现在这孩子已经离不开我们了。你放心，我已经咨询过收养法，只要年满30岁，谁可以收养14岁5岁的儿童。我跟玲玲商量过了，等到将来结婚以后，我们会通过合法的途径收养这孩子。不过阿姨，眼睛么是动2个事体啊，倒是迫在眉睫呀。但是动2，是非他早进来，我是几度毁了心，我怎能够随随旁观听不分？啥子他当你来相守，哪来狗有好水人，哪来今朝的神体君，哪来迎福下家庭？狗儿我们心意决也把恩人，
哪怕情难相守，事业该因，我还与他同甘共苦，心里心。阿姨，你放心，栋梁哥的事就是我的事。我的果园前景很好，我有这个能力帮助他，他的债我来还。听我的个番闲话，冬梅对陈丹一声不响。唉，我哪还挂虑呢？小奴是我能去赚得来的，你是为此鼓励我能未婚姑娘的名声相帮，一代让结果良心害哟。而且呢，听你讲啥？栋梁战来，利益相帮，因为之前受过栋梁的恩，所以的是之恩永结相伴，这种小伙子落得起心哦。那么在现代辰光，冬梅心带有点痛，做啥么？你要痛个女婿。今朝来想一顿中饭分吃下来，来来的回带送医院忙里忙外，奔进奔出，死气龙汉事宜要饭分吃，把我训带以来。这个以前是这个小伙子在努力我自家，所以冬梅我们不立起身来，马上厨房间里进去，不到一些出来子，拿出来啥么子，两碗鸡对米不着水土的，还是吃吧。一番长谈冰释前，季军到玲玲呢，人类到医院里向去办土根，关于栋梁的消息，你都还让打听，好不容易 QQ 上向不里都联系上，原来个栋梁1月份离开苏州，我啥地方走呢？不个啥面孔。解药啊！哎，但今朝日人浪向土根带吃有在，冬梅要去努力接待自家屋里。玲玲的季军商量下，预备拿栋梁还喊到屋里，娘里都父子帮对么，还叫对对。哼，土根说脑子不要看几个字下掐鼻子。玲玲显得舅舅脾气，一时的话眼里马上滴水，恐怕没来只有前面欧包。说是干吧，那当时娘搬了里向三房间里面翻出来。你在高头等了客厅里向偷偷栋梁，到底也能悔改？你怎么蹲在里向听？平时没说相会，但胃口听上比真心哎哦。哎，都没想各个办法的样少，也请老老的水子过来的要别跟在哦，儿子总归是儿子，这也苍忙搬来将来为还翻身，来，努力偷带三房给么搭上灯子，扒了房门口，那什么给到那啊，还听得清爽点。豆妹啊，啊，那门开的到底呢？啥的？那看不见啊！咦，那不是别看见吗？18岁，可怜天下父母心啊！听我自家罗里个爷娘不关心自家个小囡，现在听见楼梯浪向有脚步声音，来着，玲玲眼睛拧上来，栋梁哥哥，来来着。季军得着一张凳子，顺心抱了三房这个房门跟前。栋梁哥，来坐吧。有栋梁，门前手里向已经提上。1份卤面，现在阿茶里出来啊，顶顶萝卜个档口。没想本来就好了，总算是个老板呀。厂房便是新婚一儿，而且马上就要当爸爸子，这个就开心了。一场风波，神秘赌博，使得来差价地皮光。那是现在孩子家几步落空，小奴打脱，搿几生活努力人看得是跟浪子一样。辣浪半边坐下来嘛，搿人马上去挥满骆驼，垂头丧气。你个呀，身体哪家？哟，都没听下来呀，说来的，哎，阿丁姐，进门随了切鸡药，写出来有点良心该。哼，土根是不头里向走起，对不走，不过这耳朵啊，但是越活越紧的噻。哥哥，你放心孩子，就有了医院里向么，你娘让这个，还得差不多，马上就可以出院这样。我是没面孔见医呀。给上我这样种儿子来想呀，不分享着呀，还得要你眼睛为我这样带进水哈。我倒不如去洗洗他老的。看见你各种样子嘛，玲玲心里想蛮难过。我们的栋梁从小一代长大，栋梁的本性是好的，虽是读书生不文化，所以发自的什么有点轻飘飘。再加上搿只挖的经过50几度，这趟第一个跟到关的真个蛮松啊。但是假使能够努力的心，或许但还是一桩好事体。我相信只要你能够重新爬起来，你的阶段一定会得更加稳重。
从前的栋梁是意气风发，你看呢？现在为的是俺萎靡不振，让我喊起来求求你。哥哥，我晓得改天来搬了外头，那个日家是一定不喊的。但是你也晓得，你所有人在了上起来担心，你个日家还不喊的呀？哥哥，你穿也只是。你放心孩子，只要你自家能够爬起来，你所有的人才会灿烂的，才会帮那个呀。事后对不出来对季军的那口，因此还是得拿出来吧。
季军来在已经准备好，终身不必磨出来一份合同。栋梁哥，来，这里有一份合同，你先看一下。合同啊，一到3月份定这个2个日子。合同啥合同啊？栋梁哥，我打算在你的厂里入股，这是一份入股合同。我工厂已经停产着呀，倘是再要重新启动时，也别不是个数目了还。你放心好了，栋梁哥，我会在你的厂里入股300万，其中60倍帮你去违账，剩下那个200多万呢，作为你厂里重新启动的资金。当初辰光我去厂办过有缺资金，邻居的来帮忙，只要帮我10万块的，如果是500万，谁不帮我审计权经济10一年？所以现在你有困难，我是应该帮你的。栋梁哥，我知道厂房是你的命根子，只要保住厂房，就还有希望。只要你好好干，我相信你一定还可以东山再起的。哦，你像个东北天台狗些辰光人啊会得生出来一头的呀。你听听看，18岁帮500虚的10个300万，做你的各种女婿之余，我该得上开心。少少不必来来的应是别谁在定心吧，儿子与不忙在。头跟是儿子嘛看不见，声音听得出，写出了挨个一几个怪得蛮结棍了还。季军大玲玲关着我听，随时也听听，写出了还能够重新再振作。现在听下来，大妹啊，凤儿，那个儿子还有不忙嘞。放心。那么栋梁呢，对陈德子不想，闲话唔白，自家的经历一幕一幕的让眼睛们前出现。想我与栋梁帮过的人，好只乃陈建军一个。搿辰光我一个朋友刚义气啊，接得朋友开口，从来不回头个。搿辰光朋友多得来自家侪弄不清爽，对来帮去侪是朋友，不是朋友还是朋友。但是后来呢，我家当输得来差价地皮光，所有朋友一下子通通消失。喏，眼睛们是个陈建军，我随便给我借不里10万，10万块搿辰光对我来讲是真的心也不得心了。但是呢，一大一大往我厂里向奔来还我钞票，这个月5千，下个月8千，我个关记得已经到地方头个，而且你来得了，从来不控制税个，大把小把根据试过，领到我楼浪向办公室，我呢税一回，关照员工分脱。你个文心啊，我看得实在太清楚。经过是10行以上变故，你也看清上层，从前再珍惜的，恰恰是再不值得重视的。所以搿等合同拿了手浪向不记账之头了，或者个分量重是重得来，心里向是不是啥个味道？眼里头让下来。玲玲啊，想想不到这个辰光还能够帮我。这么多光趁子我心浪是老早情子泄露着，谁想今日也走一面。我爹爹为老早都正好着啊，都没有好要也死夸着，写出来爹爹为啥都正好着？哎呀，危险呀！对外过来再偷给你一看，哦哟，爱得个嘞，哦，这来来的哭得来，眼里把鸡汤汤子个这个，眼睛伸不比毛块揪对出来塞过去，还是靠靠。头跟是哭得不是样个事，我个也不能哭出声音来。所以干这个对劲一声一声，现在快绝对过来嘛来这个正好。要想还不来，我出在还是到干净了再还吧。所以忙成袋袋里向一塞。玲玲从包里拿出来一张信封，哥哥啊，一个人4是便当给哦。舅舅这个呢是俺一个大娘子子呀，你假是真的有点啥么，你叫舅舅哪办法呢？就这样哦，你妈写这个，我们工作发上有，不少退休。给他提3万块的，来先把了生活费背背，留下来这样嗨嗨这样，这样来还是可以翻身的呀。哎，我讲得这个人老师已经神志已醒，栋梁侬眼里卡看，玲玲啊，建军，我欠侬账我要还，我欠侬个情我更加要还，你都拨我点辰光，我让大家看看我街头外面的岳栋梁，我要从头再来。好。搿建
义军是听得开心啊！我要的就是你这句话。玲玲啊，我真的是自作自罪呀！我倘是再不悔改，是真的对不起大家子。我也玲玲啊，你都是敢帮我大妹阿姨里阿晓得讲，可是有辰光就两家头娃娃亲的事体，你对我总归有点疙瘩了海呀。谁了里向有哪位不晓得呢？哥哥啊，你放心好在，你娘们谁晓得个呀？那天看你娘平常辰光对那张面孔白扎扎，实质上么你为什么关心那个？给他的那出子事体是，你要真正替你会接受啊？我再对不起人，还是大妹阿姨。啊，你都没听得该他不动摇，那再对不起个么？但是我呢？可是有辰光你两家人家交好了，追得几乎近了。我唔不让，你唔不要。搿大妹阿姨真的拿我当自家儿子咁看待的呀。我身浪向衣裳夹浪下鞋子，侪是阿姨亲手帮我做的呀。现出来总算会有点良心了。搿辰光是我真的感受到一份母爱。是的，我们从小不要的，就是拿我真的当亲生囡子咁看待的。我记得小辰光我生过一场毛病，就是半夜三更天起来，拿我往医院里向送。搿辰光嘛，整天作业，穷是穷得来，看不起毛病呀。引起的舅话，毛脱子屋里向三道猪噜噜，拿我从死亡线上拉子出来，我的名字舅背出来的呀。搿辰光就两家人家三口一家人家呀。那不是啊，正因为这个，那些外头人侪是讲风言风语，背地里出山。我搿辰光不懂事体了，开始被拼到娘侬两家头子。那我现在晓得是哇，我记得搿辰光小辰光一直跟辣那屁股里头勾勾长勾勾多，原来不晓得哪位个，啥地里不睬我，还不肯陪我一道白相子哇。我非得不肯得来白相了，开始太引到娘侬两家头。特别是后来定子啥个娃娃亲，我刚一出去，因为我想到大人之间事体啊，啥体弄当起小囡身浪向来人，所以我是坚决反对。阿姨帮我打个衣裳，我重新打；帮我做个鞋子，我偏不扎。那么呢，害得舅也想当起屋里向贴点书嘛，整天作业，日里向不过啊，这还夜里向推波波。是呀，我现在想想真的不对，搿辰光真的不对的呀。搿大妹阿姨当年家两家头几乎好一对，侪是外头人风言风语，导致我搿不懂事体，眼睛哪里都差3、12岁年数来想。是个呀，当初辰光上班，当去拍个门娃娃厅嘛，市里都一厢情愿。哎，其实你娘倒是舅个个性，但是实实在在。那边看你娘平常辰光对舅是凶辣了，其实该趟对舅进医院嘛，在几个城市里，搿一大医院里向奔进奔出，忽悠忽回，搿个么谁还生意一切在？为子这样说呀，玲玲啊，伊也是我才看了眼睛里，12岁年数心里向只有大妹阿姨呀。是个呀，所以小辰光，搿辰光真个，伊做三辈个还有责任个了。里头两个老的应该成功一代，但么里头岁数还不小子，所以让里头留下来了，开开心心做个老来婆。想我这个，那我有这样意思，你不去支持我？我哪会不支持呢？比拉像个季军啊，不那么插一句，我举双手赞成。哎呀，里向个都没听得，现在是眼的随便那眼不了。微微分享的两个小奴讲了讲，话锋一转，为得讲单起两个老个身上，送这个电视机呢还第一个，整个却的手口辣，呕肺杀神，眼里泪湿欲下。我快救点考考，快救点！哎呦，快救点！哦，来的，救点！救点！我错在，要么这样吧，谁只管帮你考考？去！同样的番话，可无根听了二头管里向三个春来各位一场管理，叫凡无复收，心人起伏。一番飞风啊，大城外松林，往日转在一心深。亲妈妈的心人，懂事情呀，冷落神。
他家无人，一双儿女三亲生。我是几分要把真情收，他屡次为你进家门，一律早对非上问，一是他无意拿开被人，泪非女太伤人，更不能离乱家儿被神称，和和纷纷多少次到是否人恰与心，你口气吃饭不知来分配，我爱送去就下掉地与你难谁难分，要尽相临倒霉啊！乃是不晓得当时辰光分房的机子的辰光，那我分到那分了一大呀！啊，那么我离开那家几幢房子的了。那么黑出来，那打听来打听去，吓得那四郎不上201的。那么到那对门202个四男调改，那个房子也比你大一遭不一样的嘞。啥么子啊？我大房子去得把人搞点小房子，你还有毛病搞？那牛改。清晨一挖3日，朝夕上相伴，为你走进相邻，滴滴温馨，于是真能与你双都人本来哭得不这样，难饿的了。哦哟，哎呀，这个了，再不可，哎不可，高兴辰光可出声音来，嗨这个了，本来是侬先等你两个来个啦，听别家也太太，三个地洞走走。东梁一吓得了呀！搿3颗水声音听得就说了嘿，哎呀你呀喂，搿来了对盘了里向，搿里向啥个路的嘞？差个路的嘛，两个来个了里向也对，你啥眼睛有啥子的进去呢？哦，一进过来，挪门推开，打到里向。这个你进来，我出去，带上啊带出来。搿玲玲是开心啊，带这个妈妈，你多个带欢喜有讲嘛，来在海边边带着喂。小祖宗啊，你还是我个欢喜有讲。在那个些辰光，哎，个星星的困星这个，叉子个三家摆在外头一看，哦哟，晒了浪呀，所以呱啦送菜喊一声，爸爸、妈妈、奶奶，哦哟，但是大头有，里向大头有，外头有小头有，哦哟，这是皆大欢喜啊！东梁从此洗心革面。玲玲的季军还领子结婚证书，那么搿对哪个男人？忙啊！忙的啥？好呀，不得了！抽高子来年烟歌队、谁阳文合唱队为所区的一个副队队，礼拜一到礼拜五通通报满，我靠最近还要去比赛了哟，要去领舞啊，太恢复去。所以今天动来寻个头，根本要去跑里在，打进门一看，要好得了个来了就小子讲的啊，阿哥啊，哎，你做啥讲？来基本功啊？你唱个舞么叫太鼓，
对，要坏的呀。你当心，他可不让人飞坏他子啊！走吧，要去巴黎寨，要去巴黎寨。那稍微等一等啊！要进到房间里向一下子路过来，来看看呐，欢喜。你说这家句对句呢？哈子给的打开一看，嚯哟，对眼落睛，一点谁真是个水位上玉镜，好叫摆装的这样金子也是得来高的来位，眼睛边起拿起来一看，1000两，也是得个嘞，那个死来的样子，这东西都得了咋呢？别慌啦慌，带着老爸。老爸爸还奇怪，那我晓得那欢喜个这个像巴黎的人光，拉梅湖打死条雨镜过来，那两双眼睛盯老子瞪啊不瞪嘛，这条雨镜飘了飘嘛，那双眼睛还是飘了飘。那我晓得那生意个，那么弄起门个拉梅湖那条雨镜少然乎毛的，你说那写商品上60块，那我这个一定要打的淘上了。600块，还是大致档次比你好嘛，飘的比你还要高。这来的，但是个有心人，都没当心如今对镜里向一语嘴在金子门里一起。你的非是，人也衣裳不也，经常和连如今一打3个年轻子10岁，带的灵感。一分高的嘛，一分厚啊，一分高的一分厚，600得嘞。老卖户闷起来，301000两啊！牛高是呀，个地的了呀！1千两。你等下啊！但是冬梅啊，忙着带过去，不到一些么来在水里向领孩子一场，出关随身个牛皮皮啊，往里面的一放，那来在毛孩子啊！一上新老子啊！准备比赛辰光不来扎盖，来上头面铺皮啊，铺得来像买不对人啊，早是吃太太的真的。哎呦，干双比较明白。老年得个啊，个找包子讲一张投资，火公子啥个一张投资，看到5年这么难为，啥老辈子这样嘛是呢？几乎等地讲，哦呀，1000不得了，别完了，对起900块嘛还低了，还么耐起人个子等地耍起，个等地闹不能？啥看？你帮我懂的啊？哎。怎么呢？你今晚不来了？哪个水刷明了？你不要帮我水听啥子了？我已经管。月费这个还才40口，40多些。那哈，感觉好啊，真好，真好的。倒霉闹个差成内难为晓得个嘛？你看都说他个年纪轻人光个好子嘛，侪是我做过。带，倒霉啊！那是早是那个好子，当然谁都越来越精彩。可是好子么虎根子。可是脑虎干，还是了，脑个心里这原来。我娘，后买饭实在会输起来呀！谁那个些辰光电话铃声响，这说一餐多去巴黎，快点走吧。头根早上新儿子，倒霉日子新遇见，一日一回，出门何来？头根雨欣放慢脚步，等你肩并肩，再还没为要水才水。倒霉面孔一红，眼睛醉了谁对？两个老人脚步轻轻，在那这样的余晖当中啊，越走越有，越走越近。总篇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